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南一个机车行的头家，讲伊伫个连锁的速食店加买可乐杯啊，结果洗杯啊时阵，将那个杯啊洗一个就破去了，害伊的手停四针。真侪网友嘛来回应讲，这款杯啊真会破。啊，这速食店是请大家都要注意外包装洗杯啊的说明，都要轻轻啊洗。啊，这个杯啊袂当低超过60度的饮料，才袂因为温度差伤多，杯啊来瘪去。手一空真大空，填四针。台南这位柯先生讲，这是洗杯啊造成的。蹬一下尔，蹬一下尔，蹬一下就坏啊。当时柯先生就是像安尼，手伸入去杯啊内面滴洗，杯啊向向破去，伊的手就受伤啊。这杯啊是连锁速食店套餐加钱买来。柯先生讲，伊差不多每一款拢有收集，是讲破去已经不是头一摆啊。以前如果吃了我们就自认倒霉、这是新的做清洗就已经出问题了。速食店表示说已经确定了跟这个人客的关心，也请大家注意外包装写的适合用洗碗机，不适合在微波炉，要轻轻洗，撇在那边玻璃破去，也不能听太小的滚水。严格靠显示说他只是一般的清洗，新的杯子就洗到破去，也会对品质产生怀疑，其他的杯子他说不敢再用了。